加俩这个一个辣丝儿的这个。不要辣的，不要香菜，然后不要孜然，剩下的都好吧。那我是啥的？加啥的？啥也没加呢，等着没有了不伺候。现在哎，辣条是你的吧？是我的，是我的。我俩都加的辣条。那一路都吃了，我俩多少个秒就不来了。哎呀，你别要我那秒了，俺秒不了这事儿，辣死他了。俺秒不了这事儿，一直拉到下班儿，跑不跑的，这个都是。是吧？1小时我能少个，我也能拉了。我下线拉点儿拉6个单拉。人都在一个人让你插好的吧？那拉不过我，好网了。要这拉都拉不过。拉不过，真的拉不过。少放点辣的，然后只要香菜。不是，他下线他跑不跑？我跟他骑兵了，我再跟他对拉，我也拉过去了。你看他拼命时速啊，这个看。只要香菜啊。对。少放点辣的。大。这样好像真的。妈这是个鸡巴呀！他疲劳只该有的，但是他没，我说啥的话，绑上个妹他。咋办才猛啊？扎上跟跑蛋似的，我他妈快呗，没打死了。你那个动不得的多。我也要个鸡蛋灌饼的。行，你要了一个哈。你们这是美团呀？专送。美团专送。我在这吃个一样的。就是那种车是美团的那个冻包。有冻包，还有那个美泰森是吧？啊。500。有。哪个好吃？老挺的小伙子。我操！上回在这吃着。我知道，哎。我要一个鸡蛋灌饼姐。啊。我知道，我听你们说话我都听出来了。这搞俩鸡蛋呢？啊。就搁俩啊。还得多大会儿啊，姐？我现在就拉啊。行，那我一会儿过来，我去买个奶茶喝去。你买去吧，买了回来你看。行。啊。加个美泰森是吧？还有吗？太大一点。没有。这。这个别整忒咸了啊，口气。行。我加个金针菇。你加一个。上回都加了金针菇。咱俩这回是同家回味的啊，在这吃的。老挺。滦南和老挺这块差不多呀。好的。我再加个里脊，给我腾上。吃凉的不太好。你说坏了挺好吃。这个盖住里面了。你这直接热上呢，烫上了弄的。哪有肉的？这都是肉的。这个。那是烤肠。我的烤肠。这都中了。再多捞点菜。不要辣的。哎，要辣的。金针菇这个。先给我5年香。再加个辣条。你这晚上。咬不了都加。点着喝酒啊，老妹儿。不点着。都是喝啥酒？我在那喝啤酒。